这边已经荒废了很久很久了。这应该是一棵榕树，看着。喂，是不是有人？堂哥，小梁，他们来吓我。喂。 好，给下面那个更换了一个内存卡。现在的话，暂时一切正常啊。太黑了。坚持一下面。转过去看那边，不要看我。不行，这头又黑还有老鼠。小曾，小曾。还不能打灯。小曾，小曾。小曾。 小曾怎么不回对讲？打电话问一下我。小曾，小曾。他刚刚没有回对讲，我觉得要不打电话给他吧，可能那边信号不太好。他刚才说要进去的嘛，是不是突然就不讲话了？他说他要进去，然后你进去，然后信号就不太好。你给他打电话试试。你把下面那个机器拿着下来给我，我过去找他。上面来。对。 我连脚架是拿下来了。脚架拿下来。啊，现在去找灯的灯哥没有回话了，这个没有，要不然就下去。小曾出气出气。说话呀你！你要说话嘛，我才能来找你的嘛。你要。小曾这边突然就联系他那边录着吗？这边录着。 你在这儿敢不敢？你得给我留着。我拿这台机器走，去找他们。你拿哪台？拿这台。那你得给我留着。你后面那个留着，然后我给你，因为小蜜蜂挂在我这儿，把小蜜蜂扒了。你要时刻看着这一边的啊。啊，这边能收到的，放大镜。 上面的奥斯莫，高夫尔，敢不敢去检查？不敢。那你就站这儿。我就站这儿，因为楼上面2层有老鼠，然后太赶了，这边还有蟑螂。现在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因为小曾那边的话，突然就不说话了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出什么问题。好，我们现在去找一下他。那我就走了，小石。 好，我们现在过去找小曾。这边刚刚飞进来一只大黄蜂，在那边地上扑哧的转，反正不太好。我现在好多了。哦，黄蜂差不多可以了。 小
气的声音惊到我了。那个房东还在里面，我去看一下。不好意思。对讲机也不回，架也在这儿，然后2个架在这儿。哇！什么声音？怎么我前面有动静？小泽，小泽，哇！然后我往小曾那走的时候，竟然发现一个什么事情呢？我到达小曾那儿，小曾竟然不在。在此同时呢，我竟然发现有石头掉落，就像是有人用石头来打我的那种声音。小曾，看一下里面。小曾，小曾。然后摄像机在这儿，但小曾找不到了，对讲机也不回。这个地方应该就是以前的教室了，应该是啊，很明显的。但是这个黑板啊什么的就全部被拆掉了，你看。这顶楼还有什么？这顶楼一直还有一层吗？我们再上去看一下。啊，这边好像什么都没了。啊。喂？是有人叫我吗？喂，航哥。你在里面吗？啊，我在里面，我在里面啊。你丢我吗？我没丢你啊。你在哪里？楼上，楼上。哇，那对讲机怎么不回呢？啊？你喊我吗？先下来，下来。好，好，好。他在1楼的时候呢，有个什么东西，也是有个砖头的位置，好像说是出现在1楼的那个地方，就是砸了下来，然后还把他给吓了一跳。啊，航哥他过来了。他们那边弄完了吗？这设备也是出了好多问题，一直都没有电，我自己一个手也忙不过来了。看一下，设备在这呢，我在它这个门这儿。哇，这对讲机怎么不说话呢？啊？对讲机怎么不说话？我对讲机开着的呀。开着不说话。我没听到。啊，你从这进的。对啊。我没听到啊，是你喊我？哦，喊了多少没有回应我才过来的。刚才怎么会有石头往下面落？我过来的时候。我在里面的时候我也听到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我对讲机。你上去是个啥情况？啊？对讲机开着吗？开着的。喂喂喂。没有声音。喂喂喂。开着的呀。是不是没电了？昨天有没有充电这个？已经开了，我现在是开着的。你在喊。喂喂喂。开大点。最大，喂。调频道。调没用啊，没声音了。不亮了。已经不亮了，是不是没电了刚才？调着都不会响吗？对啊，不亮了现在。那待会儿又打电话吧。
我以为你怎么了？来拿着一下这个。我刚刚听到上面有声音，然后就说去上面看一下。我说呢，